关于弱势助学这块的话，我是觉得我们学校做得非常好，因为家境清寒的关系，所以其实证照费一张证照可能报名费都要一两千起跳，然后甚至可能更贵。然后像我们气管有一个国际级证照，都要可能几万块都有。那学校的话是不管你的证照费多贵，老师都辅导你，然后去考，然后而且也帮你全额补助。然后考过之后还会再给你一笔奖金，然后希望你说可以更好，然后可以同时为校争光，也可以充实你自己的能力。然后同时那个学校还有读书会，那读书会的话，老师那个这个活动都会配学就是老师，他可以给你问问题呀、啊，然后给你一个很安静的地方，然后给你读书，然后里面的这个图书资源也相当的丰富。然后这是我是觉得说这个专案里面最好的部分。那同时因为。我哥哥拿到这些钱的时候，我不是像其他学那个同学一样会玩乐，我就是把这些钱啊全部存起来，然后拿去考多益啊，或是一些参考书。然后可是还是会有一些就是缺长补短。我还有参加学校另一个是还蛮奇特，是一个弱势的补助的专案，就是关于研究方面，因为我个人对于研究非常有兴趣。跟敏君已经这个认识四年了。那么我从一开始我就知道他的家境并不是很好，但是我很钦佩他对于这个人生的态度，他很积极的。那么一方面他也想要改善他的人生，所以他跟我谈了之后，我就建议他做一个长期的规划，那么一步一步来，最后是以这个国立的研究所为目的。那么在这个过程当中，我带着他参加很多竞赛，那么他也很积极的去准备，跟这个伙伴们相处的都很好。事实上我觉得这个是他在大业最大的收获，就是碰到了一群这个志同道合的伙伴。那么其中的一个还跟着他去同样去这个同一个研究所。那无论如何，我们参加了很多的竞赛，国内外的竞赛，然后再来就是国科会。那么国科会他花了很多的时间准备，那么那个题材老实讲是一个很新的题材。那么我刚开始担心说他有没有办法驾驭其中的研究的细节，因为那个牵扯到很多的统计的概念那些。